个真正的在各自的联赛当中，他们到底能够积累多少经验。比昂达替补上场，这应该是一个中卫位置上的调整。好，这是换下了佩莱格里尼，比昂达应该是一个中卫。就是其实感觉法甲联赛和另外的四大联赛相比，它的纪律性。再起，大。亚龙和桑切斯各自的这个替补中卫，世界杯的赛场上跟米纳。那我不知道，就是罗马队的这条新的锋线，或者说这些新人，他能够磨合起来多长时间，能够真正的进入到这个互相的默契程度提高的一个状态，但是至少从桑顿，其实我觉得他的这个压力还是挺大的，包括回到国际米兰，上个赛季被人诟病，这个赛季是桑顿，就其实两名球员再加上斯特罗曼，杨达作为一个边后卫，他的身高1.85米，这个大个边后卫确实看起来他就应该是个踢中后卫。是打到比昂达这边，比昂达在边路进攻并不到了，这个下面车的比赛的控制能力得到很大的加强，下面车没有让热刺获得绝对好的那种进攻和破门的机会。虽然说新引进的球员之前可能教练看了无数他们比赛的录像，包括球探在现场也看了很多场他们的比赛，但真正在自己的治下会踢成什么样，没有人可以有100%的把握。不过对于踢过世界杯的这些球员，他们并不存在这种再次调整状态的这个事情，只是需要增加这种休息的。